美国作为世界的头号大国，它有着称霸世界的愿望，因此插手于世界大大小小的战争。其并不是不是出于真心帮助，而是从中收获好处，来不断壮大本国的实力。中东向来是困扰世界的难题，表面涉及叙利亚、伊朗、伊拉克等几个周边国家，其实背后牵扯到了整个世界。持续了多年的战争之火一直未得到平息，也成为世界关注的焦点话题。库尔德地区一直是中东的钉子户，因为他们民族有着强烈的斗争意志和勇敢无畏的战斗勇气，而成为中东地区不可轻视的一股力量。而他们从不倾向于哪个国家，更不投靠于美国，只要哪个国家做出伤害本民族的利益，就会视他为敌人，这股力量也就成了大家包括美国的棘手之事。就在几个国家纷纷提出要攻打库尔德地区的时候，美国也默许这场战争。但为什么说美国已经渐渐在中东地区所孤立呢？原因很简单，美国表面帮助部分中东国家，但背地里竟做些坏事，为叙利亚恐怖分子提供武器装备，从而延长战争时间，自己从中收获利益。而这一方面使得他形象受损，而竞争对手俄罗斯出现了，他将先进武器出售给一些中东国家，并不做出任何限制，从而树立了威望。相比之下的美国自然会渐渐失去用途，诚信度严重不足，从而受到排斥，以至于大量美军已陆续回国，远离中东。